危机来得比人们想象中的更加急迫。世界经合组织出具了一份全球港口城市研究报告，是海平面上升的危机一下子摆到了全世界所有追逐财富的都市人面前。报告指出，海平面上升将加大热带气旋和风暴潮的破坏力。这份报告也给中国敲响了警钟。在全球前20座海平面上升最快，以及前10座受风灾影响最严重的港口城市中，上海、广州赫然在列。更有人预测，平均海拔不到4米的上海，到2050年将遭到海水淹城的威胁。然而，在远隔数万公里的国家图瓦卢，就会比上海更早地遭遇到海水淹没的危机。图瓦卢位于南太平洋，由9个环形珊瑚岛群组成，陆地面积仅26平方公里，海拔最高的地方只有4.5米。首都富纳富提位于主岛上，方圆不超过2平方公里。从1993年迄今的20年间，图瓦卢的海平面总共上升了9.12厘米。按照这个数字推算，50年之后，海平面将上升37.6厘米。这意味着图瓦卢至少将有60%的国土彻底沉入海中。这对图瓦卢就是意味着灭亡，因为涨潮时，图瓦卢将不会有任何一块土地露在海面之上。事实上，图瓦卢的末日可能会提前到来。图瓦卢的整个国土都是由珊瑚礁组成，全球气候变暖导致珊瑚的生长速度减慢，甚至大量死去。被珊瑚礁拖起来的图瓦卢也会因此而下沉。至少有6000多人已经离开图瓦卢移民海外，而目前尚在图瓦卢生活的人口只有10000人左右。当地居民的身体健康状况极为糟糕，由于没有农业，容易变质的蔬菜成为当地极为珍贵的食品。长期以肉类作为主食而没有青菜，当地人在30-40岁就普遍得上脂肪肝、高血脂、心脏病等疾病，平均寿命还不到50岁。南太平洋里正在上演的悲剧，像是许多国家沿海城市的未来写照。当全球气温上升2到3摄氏度，格陵兰岛上的冰盖就会全部融化，全球海平面就将至少会上升7米。到时，几乎所有的沿海大城市都将淹没在惊涛骇浪之中。